师姐大人，我想问问我前世的老公在哪里。我懂我懂，你压着我册子了。你上一世叫叶静，老公叫王世元，你们还挺爱的。走，我带你去见他。是他？怎么这一世没那么好看呢？不过不重要。这是女朋友？这是你女朋友吗？这个女生才是你的老公。啊？哎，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带我去哪里？啊？那个男生是你老公？那是我弟弟。怎么？你喜欢我弟弟？谁喜欢你弟弟了？不是就好。走，跟我去泰国。为什么要去泰国？因为你上辈子是我老公。啊，这样。为什么要去泰国呢？就现在这样做姐妹，不可以吗？我跟你说，今天发生了一个很好玩的事儿。